Hello， 兄弟们好，欢迎来到灵宝科技社。今天教大家零成本搭建一个不违规、不风控的一个无人直播间，主要是用到一个无人直播出台，然后搭配一个 OBS， 做一个换本虚容，还有英语丁明虚容，做一个防窥防共，再搭配一个无软语进行一个开播。然后这个软件也是免费成的，抽起来非常简单，特别是我们周都有店到货或者无人直播带货都是非常好的。那么再给大家看一下我这个无人直播出台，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20瓦的快充买7号链拔出，单根不伤机。走，我们家是带勾勾，我讲一下，铜比铜更好一点。培养这个无人主播出来效果还是比较不错的，都是一些实景搭建的一些直播数，可以更好的让这个用户看到我们这个产品的一个实物效果展示，促进一下用户的下单率，而且也是完全不需要这个真人出镜的，非常的方便。哪怕我这个直播出来都是一些3C 数盲的一个配件，当然也不止这么一点，还有700多个 G 各大行业的一些产品的直播出来都是有的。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话，可以看视频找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无人直播出来，只是希望兄弟们给主播一个免费的一键3连，支持一下就 OK。然后我既用这个软件用了一段时间，可以先给大家看一下我的10日直播数据。开播了124个小时，然后直播间成交金额既有6个 W， 这收益是非常不错的。然后球能挂机全程零违规，现在还是稳定出单。接下来就给大家看一下我的个人收入，预估均均收入也有2个 W， 这收益也是非常不错。这时候看主要是看我们做一个选品的佣金，如果选品选得好，能做到一个稳定出单，那么月入过万都不是问题的。接下来要给大家讲一下这个选品。培养的选品也是有非常多，它每个选品的佣金都是不一样的，有高的也有低的。如果是刚接触电商新手不知道做什么选品的话，我建议是做一些比较好做、比较好出单一些选品。比如做一些这个纸巾、洗发水、沐浴露，虽然这些佣金可能不是很高，但是都是一些生活必需品，每天都能用得到，就做起来也是比较好做，是特别适合我们这个新手来做的。如果只挑佣金高点做的话，做不到稳定出单那是没用的。只要我们能做到一个稳定出单，不管佣金是高还是低，都是可以挣钱的。然后这个商品类目也是有非常多，大家可以挑选一些比较好做的一些选品来做。就比如想做这个服装的话，我就推荐做这个男装，因为我们男生买衣服也不怎么挑，看到喜欢的就会直接下单，然后到货的话只要能穿就行，基本上都是不会退货了，比较稳定点。不是想做女装的话就是不退券，因为女装这个因素不太稳定，退货率也是比较高的，做起来每辆保险。那也可以做一些这个休闲选品，卖些零食，因为这个零食它是不挑季节也不挑人群的，基本上每家每户都会买一些这个零食来吃，所以也是比较好做。也可以做些宠物用品卖一些猫粮狗粮都是可以的，因为现在人们都是喜欢养一些宠物，也舍得为这个宠物花钱，所以做起来也是比较好做。我们看这个选品主要目的就挑选一些好做选品单来做到一个稳定出单。那么这个选品就先讲这里，接下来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软件怎么操作。首先我们一定要把这个直播尺寸给设置一下，点击这个设置，然后点击视频，把这个基础分辨率还有输出分辨率调动128/1990，长短比9:16，这是一个直播间一个通尺寸。然后帧率的话30就够了，不用太高也不用太低，设置好就可以点击确定。然后再添加一个场景，再添加一个为地把我们需要用到一个无人直播素材给添加进去。这我就选择一个山阴数码的一个配件。如果大家想更换一些别的产品的直播素材，就可以领到这个无人直播素材之后自己进行一个添加都是可以的。这5号我就随便取了一个，然后构想全播放，点击确定，就把这个画面拉伸到全屏。现在又要做一个画面熊，因为这画面有精准重复性，它播到尾是重的该属播放，有被循环时候要做这个画面熊。然后再添加一个 VLC 视频。这个 VLC 视频呢，我们可以自己在浏览器下载一个，也可以看视频找到过之后免费领取这个 VLC 视频的一个软件包都是没问题的。因为这个 OBS 它里面是没有这个 VLC 视频的，我们需要自己下载一个。然后的话再勾选这个随机播放列表，能可见性行为我们选择一个不可见时页保持播放，然后再添加一个目录，好，我们这个去用出来一个目录添加进去。然后的话再给大家看一下我的一个去用出来，我这个去用出来也是有非常多，如果大家自己没有的话可以看水运找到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去用出来，只是希望兄弟们给主播一个免费的一键3连，支持一下。然后我这个去用出来一共是有300多个，像我们刚才添加一个目录的话，它是一次性把这300多个去用出来全部是一次性添加进去了，然后选择好就可以点确定。这个去用出来它是一个一个随机播放的，它播放完一个立马开始播放下一个这是随机循环播放的。像我这样添加一个画面驱虫的话，这样效果是非常好的，因为是一次性添加了300多个画面驱虫，添加300多层的一个驱虫出来，也就是说一次性添加300多层一个画面驱虫，这样效果是非常好，可以做到一个常挂机不违规不风控的，不管你想挂机1个月或者2个月都是完全没问题的。接下来就把这个驱虫出来把它拉伸到全屏，然后再添加一层滤镜，
选择一个摄度键，把这个普透明度把它拉到100以内，那么关闭。那么这个画面去容就做好了。接下来就要做一个音频去容，我们先打开一个 OCE 音频软件。这个 OCE 音频软件也是需要我们自己下载，在流量器下载或者看水印找导入者免费领取这个软件包，都是没问题的。再点击这个生成，然后选择一个噪声，这个调性我们就选择一个白色，分布选了一个高湿，然后这个强度跟时长我们可以自己设置。如果大家想做一个长挂机的话，就要把这个时长设置久一点。你想设置多久，这个都是没问题的。又设置一个1000秒，给大家演示一下。设置好就可以连确定。它就对正在生成这个音频。这个音频生成好之后，我们就可以点击这个保存。然后保存好之后，就可以回到 OBS 里面，你是添加一个 VLC 视频。然后这个操作都是跟这个添加去用出来的操作都是一样的。然后再添加一个文件，把我们刚才保存的一个音频给添加进去。添加好就可以点击确定，然后再给大家听一下我们刚才这个音频。做音频就是这么样一个声音，然后再把这个声音把它拉到最低。那么这个音频去容就做好了。接下来就要添加一个虚拟像头，因为这个系统会定时获取直播画面，如果检测到我们的直播间没有一个摄像头的话，看到可能会进行一个无故提醒。我又添加一个虚拟像头，然后添加一个视频展示设备，把这个虚拟像头给添加进去，就把这个摄像头拉伸到全屏，然后再添加成滤镜，选择一个摄度键，普透明度也是100以内，然后关闭，把这个直播画面给显示出来，然后再点击这个其中虚拟相机。那么主要对我们这个直播间也是比较完善的，有一个虚拟线头，还有这个音频去容，还有300多层的一个画面去容。在我们开始直播前的话，要把这个 VLC 视频的一个音量全部都关掉，因为我们这个 VLC 视频是一些去容出来，这个去容出来也是有声音的，如果不关掉好，等一下开播时候会很吵，都是一些杂音。只留一个这个直播素材一个音量就 OK。那么接下来就打开一个直播伴侣，我们在哪个平台开播就可以下载哪个平台的一个直播伴侣，就比如在抖音开播就可以下载一个抖音的直播伴侣，然后这些直播伴侣的操作都是一样的，就要添加一个素材，点击这个局网推流，把这个地址复制起来，然后再回到 OBS 里面，点击这个设置，然后点击这个直播，在服务的话就选这个自定义，服务器就把我刚才这个地址给粘印上去，那个推流码也是一样的，把这个推流码复制起来，然后再回到 OBS 粘印上去，设置好就可以点击确定。那么地址跟推流码都已经设置好，就可以点击开始直播。就开奖了，咱们都可以去参与一下，领券下单更加优惠啊！领券下单更加优惠。今天拍下的宝宝都是有送运费险跟1年质保的，都是有送的啊。要拍要买抓紧赶快了啊！要拍要买抓紧赶快了啊！错过了今天，明天有没有这个优？如果大家想调节一下直播间的音量，就可以回到 OBS 里面，把这个直播数量音量调高或调低就是可以的。再有也直接把它关掉了。接下来我就给大家讲一下一些直播间的一个操作。那么直播画面我们可以选这个hand饼或竖饼都是可以的，也可以在你的直播间里面挂一些我们就卖的一个产品的链接，然后这个互动玩法还有这个机动工具，我们自己开播的时候可以自己设置一下，然后这些都设置好就可以点击开始直播。在公屏上告诉主播，欢迎用户尾号0566，欢迎闪电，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宝贝啊！有疑问的咱们都可以扣在公屏上告诉主播，手机型号也可以扣在公屏上告诉主播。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宝贝啊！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宝贝，没有给主播点关注的可以帮主播点点关注，点点爱心，感谢大家的支持。可以让的直播效果是非常不错的，基本上跟这个真人直播间都是没有任何的一个区别，因为我们是在 OBS 里面。在这个 OBS 里面做了好几层的一个防护，与这个虚拟像头还有这个音频去容300多层的一个画面去容，所以这个系统一般都是检测不出来的。那么如果我这一个产品的直播画面播放久了，我们想更换一些别家产品的直播画面，就可以回到 OBS 里面，点击这个场景来进行一个更换直播画面，只要点击它就会进行一个自动更换，非常方便。那么这就是我们搭建一个无人直播间的一整套流程的，后是非常简单的。连记录就把页灯清上了。如果有感兴趣的成员，可以一键上点知识角或者陪人36，也可以看手印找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无人直播书腿，也有与去用书腿，还有 OBS 软钱包，都是没问题的。全套干货之家都是免费领取。那本期视频到这里结束了，谢谢大家观看。